五幺二，哎，五幺二，哎哎，来了。哎哥，需要点什么？需要什么？需要你快点儿。马英水煮个鱼这么费劲吗？知不知道这是谁？这条街有头有脸的瑞哥。瑞哥，哎，瑞哥，瑞哥。在门终于回到家乡。那个菜我已经给您催了，你今天属实是有点忙，第二天客人太多，不好意思。在家吃着粗茶淡饭，他在等你坐身旁。这样，瑞哥，我敬您一杯酒，您消消气。带你回到了家乡，她就不再是你爱的那个姑娘。她带着最爱的她，追寻了阳光。你给她带来最美的情话，带来最美的话。跟你说话呢，说 你聋啊？那个天冷啊，哎，过来一下。好嘞。哥，看来符合胃口吧。那个瑞哥着急了，你上后厨看看那菜怎么回事。嗯，快点啊。啊，哎，谁让你走。第一次见面吧，交个朋友。哥，他喝不了酒。乱说，美女哪有喝不了酒的？这个他真不能喝。不能喝和不会喝是两码事。分开心难过不能说，谁没谁不能好好过。这那天我们走了很久，没有争吵过。分开时难过不要说。如果被你笑，我跟他喝酒，你算干啥呢？我敬你酒啊，你拒绝我？在这条街上，很多人都想和我阿瑞做朋友。做人呢，得识抬举，对吧？闭嘴！今天我就让他喝。闭嘴！今天我就让他喝。瑞哥，酒我不能喝，但敬我朋友可以啊。这桌老妹免单了，你看行吗？来，把烟给我点上，这事儿就了。钱。我照付。这
不知道是不是喝多了，这手有点不太使唤。可以，现在红不红都不知道，我得试试。是谁要点烟呢？随礼了吗？不够力，王老大。认识王老大，不认识五道口红男。对不起，杨哥，我真不知道是你。先把份子分了，我三弟红男下个月结婚，红包装不满，一个比方。或许你我之间隔着一片大海，而我这里从没出现过一艘去哪里的船，所以我兴奋了，温柔看看我一下，拿过来了。三弟，那大哥别见了，嗨、这回像个爷似的，晚上出来戴点眼镜，别又认不清人了。当你我牵手在海滩，对你的冷漠一次又一次的。老公，我做了两个菜，你跟大哥回屋喝呗。尝尝你的酒。来了，有几个真凶。